看过多少风景，但是你让我重新认识了优雅，像休假时那种心情。Pleasure it is all my， 认识你是我荣幸。So baby alright， 我们先开始同行，有一点 old school， 反而更脱俗。让我来告诉你，现在社会到处都是一夜情，真正爱情屈指可数。好啦，有点夸张，要看你用什么角度来描述恋爱的配方的要素，要数两颗热的发烫的心和无微不至的照顾。虽然称不上是什么大牌恋爱专家，更没有上市档次公司，只是个饶舌玩家。是带你转转玩玩，走走看看，还算是有点盘缠。去海边走走，去沙滩走走，你偷偷的跟我说你喜欢，谢谢你的爱1999，你喜欢巧克力。